昨天呢有个大消息，字儿少事儿大。咱们首单呢以人民币结算的进口液化天然气采购交易在上海达成，标志着呀咱们在油气贸易领域跨境人民币结算交易探索迈出了实质性的一步。这一单呢以人民币结算的进口液化天然气成交量是 6.5 万吨。啥概念？根据海关总署的数据，2022年咱们进口原油超过5亿吨，进口天然气超过1亿吨，而其中呢这个液化天然气的进口量是6344万吨，也就是说这历史性的第一单占咱们全年进口量的千分之一。万事开头难嘛，进口液化天然气都用人民币了，那进口石油还会远吗？国家大事啊，咱们平头百姓插不上嘴，我就关心两个问题。第一，人民币国际化肯定是个好事儿，目的也就是说人民币能够在国际间自由流通，咱们要是去银行兑换外币，现在还有限额吗？第二，油价什么时候能降降？听说呀，咱们这边加油比乌克兰还贵，不知道这事儿是不是真的，您觉得呢？我是定风波，下回咱们接着说。